花了。我要走了。你当真要娶那个女子？小殿下平日里乖得很，今日不知是怎么了。叔叔，月华，你放过我吧，我也放过你。我们从此就两不相欠了。何处来的少年郎？素素，这个我是必须要帮的。不如以身相许。好，好，生生世世，永不相弃。曾相思许诺。素素，梦里好像用迷魂术轻薄了一位良家少年郎。三百银，放下吧。恭喜这位公子，你要做爹了。三千，小仙君可是认错人了。素素。勾起眼底的寂寞，对你的难舍远沧桑。野花不是姑娘，就是锦秋白浅上身。素素，你是当真见我吗？素素就是白浅，为何不把她赶紧接回天宫？她已经彻底见我吗？仙夫人本是好厨艺啊。我一贯晓得你的脾气，从此以后我会是你的少爷，却没料到你那般决绝。我紧望着你凄凄，又望着你不再凄凄。我师父的仙体无上尊贵，受了我七万年心头血，怕是你们的儿子承受不起。姐姐，竟有人与我如此相像。芊芊，你可是将我看作了墨渊上神，才容我留在青丘。你现在让我这么接近你，都只是因为你和我有婚约吗？这不是明摆着的事情吗？芊芊，我爱你。芊芊，夜华，你，我愿等你，等你忘记墨渊，真心爱上我。可有什么法子能让墨渊上神早日醒来？借得天族的劫波灯一用，让我身上这十四万年的修为渡他一半。白浅，你的心里面可有半点我的位置？原来真的只是我在妄想。把灯给了我，你需要什么吗？我想要的自始至终不过一个你。掩护师父的这片仙气，夜华。九月初二那天，一嫁娶。你说在说什么？我爱你，我想永远都跟你在一起。在凡间真的惹了桃花，你便如何？将你抢回青丘。我倒想你现在就把我抢回去。我没有能力后悔。我在诛仙台，素素，我只是素素。如今对我如此深情，是否全因了心中三百年前的悔恨？我便将你抢回青丘。他当初的那句话还作不作数？不作数！什么鬼话都说不作数！把伞拿开！取下！拿开！墨水河畔出事了，姐姐，照看好他。我求求你了，不要了。你真的在盼望我回来？司女这边听不得情话，以后可该怎么办？芊芊，你想不想我抱着你睡？没想到你这个女人有时候什么还挺讨人喜欢的。只是讨人喜欢吗？你要是死了，我就抱你，你怕没有？只有以后，你怎么能丢下我一个人？生生世世，你做凡人的时候，永不相弃。我配不上你，芊芊。我做你的君，芊芊，芊芊，芊芊。我又留不住你。其实我早就原谅了，过去的几百年，苦了你。你来了，真真。月华，
叶华，叶华死了，你就活不下去了。叶华，你若是有空，便常来我梦中走一走，陪我说说话。快！哎，那海突然闹了起来，说不定啊，我那表哥他根本就没有死。接上的。这不是在做梦，对吗？不是，我还记得我在水晶宫跟你说的第一句话：一花不是，姑娘竟是清秋的白浅生世。你这个父君是太过重色。我跟你讲讲，就你爹和母娘的爱恨情仇好了。我爹娘哪里有爱恨情仇，只有浓情蜜意。